本的消息，为不断提高新闻发言人和网络评论员业务素质，积极应对突发公共事件，正确引导舆论，9月8号，县委宣传部组织各单位新闻发言人和全县网评员进行了业务培训。县委常委、宣传部部长周丽亚在开班仪式上讲话，他全面分析了我县新闻发布工作和网络舆论引导工作现状。周丽亚指出，随着大众化、媒体化、数字化为代表的现代信息技术突飞猛进，新闻传播渠道多种多样，尤其是互联网已经成为覆盖广泛、传播快捷、影响突出、发展势头强劲的大众传媒，成为意识形态较量的重要战场。面对新形势下新闻发布和网络舆论引导工作的多样性和复杂性，要求新闻发言人和网评员不断增强责任感和使命感，认识到做好新闻发布工作是宣传县委县政府重大决策，扩大对外开放，提高溪水知名度，推进政务公开，建设阳光政府，促进社会和谐稳定的需要，明确工作职责，从五个方面提高新闻发言人的自身能力。一是提高维护党和政府形象的能力，二是提高驾驭工作的能力，三是提高处理突发事件的能力，四是提高引导舆论和公关的能力，五是提高运用和管理互联网的能力，提升我县新闻发布和网络舆论引导工作水平。最后，周丽亚要求学习人员要以这次培训为契机，加强学习，注重平常业务知识的积累，并学以致用，做高素质的新闻发言人，做正确网络舆论的引导员，为溪水的和谐稳定做出贡献。培训学习中，黄冈市政府新闻办发言人于赤、县委党校常务副校长何格飞还应邀为学员授课，分别就突发事件的新闻发布、网络舆论引导、如何提高与媒体沟通能力、积极应对突发事件的主题做了业务讲解。培训结束后，教育、建设、交通、卫生等单位新闻发言人当场模拟举办了一场别开生面的新闻发布会，回答了记者提问，收到了很好的学习效果。